西门町狮子林大楼外拉起封锁线，消防队员火爆到场，打开电梯口探头查看，还找来业者探测深度，准备展开救援。因为一名工人在维修过程意外受困电梯井。没多久，消防队撤离现场，因为工人被拖出来的时候已经明显断气死亡。 殡葬业者推着担架到地下室去搬运遗体，死者的家属还有公司负责人也接连到场，要厘清意外怎么发生的。地下2楼的电梯口被夹了3根木条，死者的手套还有鞋子遗留在外，这里就是他受困被活活夹死的地方。66岁的油性维修工人下午3点到场维修，傍晚5点，大楼管理员听到惨叫声前来查看，却发现他被夹在地下1、2楼之间。 已经断气。他后来是他的同事讲才知道。为什么？你说我听到哀嚎声？大概是有。哦。大概是。哦，他去看的时候人已经走了，已经跳了，一定没有记录了。 死者的同事私下透露，他已经从事电梯维修数10年，非常有经验。警方事后约谈业者，要进一步厘清死亡公安意外的发生原因。三立新闻孟国华、许志成台北报道。